来推行这个孝道，因为这件事会减掉整个社会的成本啊。前这个美国总统罗斯福他就说，教育一个小朋友的心智，而没有教育他的道德，好像为社会造成一个恐怖分子。所以有一次，我接触一个校长，他就讲一件事情给我听。他说：“你们推行这个儿童读经非常好，我非常赞成。我一直在上课提醒我们的老师，一定要非常小心。哦，以前我们整个在社会上所知道的都是18层地狱，现在上帝已经创造19层地狱了。因为自从纯净心被枪毙之后，就被关到18层地狱。因为18层地狱的时候，有一次呢，那个纯净心呢闲来无事哦，就跳一下，跳到最后就感觉下面是空的。但是我犯了这么大的罪，不是这18层是最低的、最底层的吗？下面为什么是空的？他就用脚跺一跺，哎，下面真的是有人呐、他说下面是什么人呐、他说是我啦，啊，你是什么人？你到底做了什么大的坏事啊？我做到坏事，我是最大的，为什么还有比我割短尾的地方呢？对吧？哦，就这样。还讲不是啦，我是当老师啦，啊，我这是误人子弟啦，教了一个学生叫陈进兴啦，杀死人啦，所以我现在被关在第19层地狱啦。哦，哎，教错学生哦，误人子弟都会这样的，那你要小心哦，是不是？是不是？哎，你教坏孩子，要不要受罪啊？要受罪哦，要受罪。所以说啊，我们这一次要推广百孝经，也希望各位同修呢，我们一定要把它背起来。总共有84句，每一句都7个字。天地众孝，孝当先，一个孝助全家安。孝顺能生孝顺子，孝顺子弟必明显。孝子谢世即成仙，自古忠纯多孝慈，精显贤神几孝能。尽心竭力孝父母，孝道不独讲诸专，孝道贵在心中孝。孝心轻则莫回言，其乎人间不是孝。回心付上天理还，诸事不顺因不孝。只知孝能感动天，孝道贵胜无他妙。孝顺不分女共男，福禄皆由孝助得。天将孝子令眼观，人人皆可孝父母。孝敬父母如敬天。孝子口里有孝仪，孝父面上带笑容。公婆上边能尽孝，幼弱孝来幼弱贤。女得10名先学孝，三从四德孝在前。孝在称，孝子红尘就见孝，孝化风俗人品端。生前孝子身价贵，死后孝子万古传。此事唯有孝义大，孝能感动地和天。孝经孝文把孝劝，孝父孝母孝祖先。父母生子言为孝，能孝就是好而然。为人能把父母孝，下子孝比照样还。堂上父母不知孝，不孝受穷莫怨天。孝子面带太和相，出孝入地自然安。今在应孝不知孝，亲子出孝后悔然。孝在心孝不在貌，孝贵实行不在言。孝子齐家全家乐，孝子治国万平安。不过红灯结恩孝，一孝即是太平年。能孝不分贫难富，善理亲亲是孝人。兄弟和睦即为孝，忍让两字是孝钱。孝从难处见真孝，乔从满面成青年。父母双全正一孝，孝顺鳏寡千领单。赶紧孝来光阴快，心有孝寿由天。生前能孝方为孝，死后尽孝徒枉然。孝顺全家算是法，孝顺温和孝为干。羊羔贵族方知孝，乌鸦黄埔孝之年。为人如果不吃孝，不孝受穷，不如禽兽实可怜。百姓万善孝为首，当知孝就是根源。念佛行善也是孝，孝中满面诚心。孝，大哉孝矣，大哉孝！孝矣无与孝无偏。此篇句句不离孝，离孝仍然颠倒篇。练个10遍偏个孝，练得100遍万孝钱。千遍万遍常常练，消灾免难百孝篇。不错，我看很多人都还背得起来，我就一直看谁，我是背得很熟了，只是说年纪比较大，练起来没办法像你们那么快了，对不对？哦，
这种年机能练这样算已经不错了啊。因为我们既然这一段时间要推广这一本书，希望各位同修啊，你们就是以后看到都能去讲出来，大概把它看一下。因为这一本书它是整个的信文，是先头的圣经，里面也谈了很多做人做事啦，里面都有就对了所以这段时间来，我们整个基金会到处推广所有的学校推广的这种儿童读经，尤其在这几年这11年来我们举办了11届的这种儿童读经会考，有一年在台中公园举办了万人千颂齐诵百孝经。或者有去申请世界禁书纪录，只不过说这一本经不是书，结果没有通过。以后有机会，下一次我们在北京的天安门，这不是10万人，不是1万人，是10万人，10万人齐手牵手齐诵百孝经，好吗？好，那70机的那个飞机多买几台好。所以百善孝为先，孝是人道的第一步。其实。以前说有一个人到四川要去拜访那种大师，结果人家问他说你拜访大师要干什么？请教呢一些成佛的这种修道的这种功夫就对了。那个人回答说不用，你回到家里你就看到一个衣服穿颠倒的，鞋子穿颠倒了，那个就是你家的佛了。这样他真的是这样吗？很单纯，他就真的回去了。结果回去3更半夜呢。敲门的时候，他妈妈起来，就是他儿子回来的时候，随便衣服拿着，鞋子就穿着，结果那个鞋子穿错了，衣服也穿反向了，一看愣住了，难怪这是佛吗？当下他才领悟到，哇，家里就已经有2位佛在了，父母亲就是在世佛，对不对？既然什么叫佛，就是他付出为众生付出的，主问根也没有在问说。昨天晚上我们上了那堂课之后，你就会深深的感受到，父母亲为我们的是不是全部都是付出？有像要回你一点点的东西吗？不可能嘛，不可能，没有第2句话。有时候还栽培你，准备说叫你要怎样，你还没办法去领悟说一定要这么做。讲了这句话的父母今天要付出多大的代价呢？要付出多大的代价？要不要付钱？要不要增长了你的教育时间？什么都要呢。如果他是一个以劳汉和租汉的关系，很简单嘛，生下来14岁去做工，去打工，这样就好了嘛，对不对？他闲得无事不是很好吗？为什么要栽培你到这种程度？要花那么多的钱，用了那么多的精神，那个都不能用，因为孝心与爱心它是不能量化的，不能用数据来形容，那不能用量化，的所以感恩父母亲呢这种恩泽生养育婴付出无怨无悔所以不管你今天的日子怎么样，我们要感谢上帝，是一个很伟大的天使，他的名字叫母亲，是不是？在你所有的困难的时候，他都可以帮你解决，好，我们来探索幸福安定的这种根本。很多的小朋友，一个孝助全家安。只有你内心有孝，你就不会感觉到这个家没有温暖，父母亲对我不好。你付出之后，你就会感觉，你就会照顾。如果我说用比例，这一块地板由你擦，你负责，它一定要清洁。你擦了之后，你就会在那旁边，会看，不要过来，不要过来呢，不要过来对不对？会不会这样？再走过去，你会再擦一下。因为你曾经付出过，你就会喜欢爱这个地方。我常常讲笑话，你将所有的财产都投入重种在基金会里面，你从今以后就不会讲这个基金会的坏话了。你的时间、你的精神、你的金钱、你的助力、你的脑力，全部都输了在这个地方。从今以后，你都会讲这个地方的好话。所以这个家庭为什么你就感觉不幸福？就是你本身的付出还不够。有一个小女生，任性。结果太晚回来了，妈妈就骂他几句。